大飛看天啦，見到胡石俊，《環球時報》嘅前總編輯胡石俊喺29號喺微博發文，佢引述美國空軍機動司令部上將米利漢日前對中美喺2025年交戰嘅預測，佢表示解放軍不打冇準備嘅仗。中國如果想武統台灣，需先滿足三個條件，包括核彈的數量達到1000枚以上，具備同時與美日澳台開戰，同埋一日之內向台灣投射10000枚炸彈的能力。即是話，胡錫進代習近平投降。據而家全世界估計，中國的核彈數量大概是310枚至到450個之間。你話要1000個，當然有冇頻繁咁樣地下核爆係有，但係呢個數起碼冇10年8年係做唔到。呢個亦都係美國一早預計咗，而更重要嘅，胡錫進喺2年前佢亦都發文話中國係要做1000枚嘅核彈，而家真係得301枚嘅啫。我當而家你好勁都去到450。第一個條件唔得，第二具備同時與美日澳台開戰，即係話一開波就要同4個國家開戰。咁你話俾我聽，中共得唔得？不講自明，唔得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即係第二個條件唔符合，而第三個就係一日之內向台灣投射10000枚炸彈嘅能力。你覺唔覺得而家中國是可以空襲或者用導彈襲擊台灣，一日過10000個炸彈？胡錫進呢一篇的發言，即是話中共到今日為止是沒有能力武統台灣的，即使去到2025或者2027年都不得，因為三個條件缺一不可的話，這樣你即使做了1000枚的核彈，跟這一場戰爭是沒有關係，而你的軍力強盛在整個現在中國的經濟陷落的時候，怎樣可以對美日澳台開戰？而更重要最好笑的當然就是胡錫進說的，我們中國不會打沒有準備之仗或者沒有把握之仗。大佬啊，你武統台灣已經準備了70多年的了，由49年到現在，有沒有講錯？即是原來中共準備武統台灣到今時今日都未準備好，哇，真的是全世界準備得最久的一場戰役。胡錫進這句說話即是代習近平投降，不要搞了，我不打台灣的了，你們不要成日逼我打台灣了，是的，你們不要成日說我打台灣，我不會打台灣的。本身我節目是做夠了，不過見到胡錫進在29號發表這個評論文章的時候，我真的很開心。為什麼有些這麼反骨的人，喂，不像我們中國人喔，中國人最緊要要面，而家胡錫進講到習近平唔要面喎。節目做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課金睇廣告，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Patreon，大飛看天下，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